今天讲解使用直流电源给铅酸电池充电，12伏12.2安时，这样我们的充电电流呢是12伏乘以 1.2， 大概在 14.5 伏，电流呢是 0.2 乘以 12.2安时，大概就是在 2.5 安，然后呢必须是正负要接对，红的正极，黑的负极。调节电压到14伏。充电时，电源电压要设大一点，比电池标定电压大3伏左右即可。切换需要调节的数字位置，扭动编码旋钮调节大小，调到需要的电压。14伏，电流可以调到 2.5 安。2.5 安 ，OK。负极接负极，正极接正极。然后按输出开启。OK， 现在就在充电，电压呢是14伏左右，电流 2.5 安左右。电流呢会随着电池的充满会有下降趋势，就像现在一样，它就会往下降。OK， 这就是电源给电池充电的步骤。